让我们一起低头祈祷。愿我口中的言语，众人的心怀意念，常蒙主你悦纳。阿门。大家好，我们仍然在复活节期里面，由主的复活日开始数五十日，直至到圣灵降临日，让我们在这段时间继续思想这个复活的基督的信息。今天我的讲道会是在从刚才所读的路加福音第24章36至49节里面，其实是跟上一个星期跟唐慧利所讲的道是描述同一个晚上，只不过上个星期就是我们透过约翰福音来看这个复活大主怎样在众人面前忽然间的显现。今天让我们透过路加福音去继续去学习究竟这个复活主的信息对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每一个人跟随主的时候有几大的帮助，让我们去细心去一起学习。但是开始的时候，我要问一问大家一个私人的问题，就是我想问大家，如果我跟你说，你当你听到说主的复活，主的复活对你来说是一个什么意思呢？你可以用三秒至五秒想一想，主的复活对你的生命来说是什么意思？如果你答话，哦，主的复活呢代表呢我死后仍然有生命，我有永生的，又或者呢主的复活代表呢我呢可以去天堂跟主一起的，你呢就答啱了，但呢就不是答啱了，因为呢还有一个很大的意思在主的复活里面，我们未能够完全掌握到。所以今天就是透过我们这个路加福音第24章，让我们一起去思想一下，究竟对这个主的复活的信息有几多的明白。在一开始的时候，路加就讲话，门徒还在讲这件事的时候，耶稣就亲自来到他们当中，就跟他讲话，愿你们平安。他们就很惊怕，因为以为见到是个鬼魂。耶稣就说，你们为什么要受烦呢？为什么要心里起疑念呢？要讲回少少背景，就是究竟他们谈了什么，为什么他们会受烦，为什么会惊慌。在我们同一个第24章里面，一开始描述就是朝头早当有些妇孺去个坟墓里面找到的是什么呢？就是找到一个空的坟墓，他们找不到耶稣基督的遗体。但是整个里面发生了很多事，令到他们不能够明白，不能够解释的，那个空的坟墓，那个不见了上主的遗体，那些妇女见到的天使跟你讲的说话，那两位信徒去这个乡村，耶稣忽然间在他们中间出现，跟着跟他们一起擘饼，不见了，忽然间，跟着现在耶稣在这个傍晚的时候，忽然间在他们当中出现，这个是不难明白的。为什么他们会惊慌？为什么会好像起疑念？究竟由朝头早发生到现在这一刻，我们听到的报告回来给我们的，究竟是什么意思呢？为什么坟墓会是空的？为什么遗体不见了？为什么有人说会见到耶稣？为什么有人说会见到天使跟他们说话？耶稣就见到他们，就第一句跟他们说，愿你们平安。问他们为什么要惊怕。我先讲过话，其实不难明白的，比起我们呢，摆我们落去门徒里面，我们都一样可能会同样的惊怕，同样的有怀疑。见到现在这个耶稣忽然间好像行过穿了埲墙站在我们面前的时候，我们的反应会是怎么样？耶稣跟我们说，你看看我的手，我的脚，你就知道是我来的。你可以摸下我的手，摸下我的脚。
你摸到我有骨有肉的，因为如果是鬼魂的话不会有骨肉的。耶稣就将对比了他们门徒看他的手和他的脚。我们看到耶稣这个做法证明了两样东西，一就是告诉他们门徒听，他是一个真正复活了的耶稣，他是有肉有骨的，被他摸到的，被他能够捉摸到，是有肉有骨的。排除了很多的疑虑，被他知道这个真的是我们的主，他不是一个鬼魂，他真的是有肉有骨摸到他的。但是这个排除不到所有的恐惧，所有的怀疑。耶稣跟着就好像这里好像很特别这样，忽然间就问他说，你们知道你们呢还未能够相信，是觉得稀奇的，就好像忽然间问他们说，哎，我肚饿啊，今晚你们有什么吃呢？他们呢就给了一片烧鱼，耶稣接过来在他们面前就立刻吃了。第二个目的就是耶稣要给门徒知道，我这个复活了的主，我是有肉有骨的，我不是一个灵魂，我能够在你们面前被你摸到，被你看到，我仍然能够在你面前，你看着我吃了一条烧了的鱼，被门徒更加清楚知道，肯定了这个复活的主不是一个灵魂，不是一个鬼魂从死亡中飘回来，是一个真的有肉有骨能够摸到有实质的复活主。这个话给我们听，即是说到我们死后复活的时候，我们可能未必都像耶稣这样，未必会这样的样子，但是呢我们知道呢，我们有一个应用一样，跟耶稣一样，我们的复活不是一个灵魂上面的复活，是有一个实体上面的复活。耶稣这个复活就告诉我们，他是第一战胜了死亡，他超越了死亡，他一个新的身体告诉我们，我们同样有这个祝福，一个新的，或者一个叫做呢，我们叫做呢 new and improved， 更加好的，更加呢是不会毁坏，永远不会毁坏的身体，让我们知道当我们死后，当我们属于天父的时候，我们一样能够有这个复活的大能。但是这个是不是就是这样的意思呢？即是是不是复主的复活就是这样的意思，就是这么多呢？就是代表当我们口里承认心里相信主的时候，当我们好像耶稣基督所说的，当我们可以认罪得到宽恕之后，我们死后就有这个永生可以上天堂，是不是就是这么简单？意思就是到这里呢？我想不是了，我想如果你这样想的话，刚才我在开始讲到的时候就说了，我们已经未必全全的去清楚明白这个复活主的信息。是没错，我们是被祝福的，我们是耶稣天父跟我们讲的话，我们死后我们会有个复活的时候，会有一个新的身体，不会扭坏的身体，我们死后可以跟主永远共存在天堂上面。但是有一件事我们解释不到的，就是这个复活的信息怎样样帮到我由现在知道我死那天我怎样过呢？这个复活的信息是不是只是告诉我们听，当我们死后我们就有一个死后的一个复活，再次有一个永生的生命，有一个新的身体，不会扭坏的身体，是不是就是这么简单呢？这个信息怎样样给我在今日知道我生命完结的一日，给了意义，给了指望我呢？
我想嚟紧之后嗰五个章节就系好紧要嘅，话俾我哋听究竟呢一个复活嘅信息，除咗俾到我哋死后又永生，除咗俾我哋能够同上主一齐嘅时候，我哋点样样正如我哋喺地上嘅日子点样样过？有三样嘢呢度咧，路加咧讲咗俾我哋听嘅。俾咗我哋去學習點樣樣能夠更加清楚明白呢一個復活嘅信息。第一樣就係我哋呢一個聖經嘅神學，主話。在四十四节里面说，耶稣对他们说，他说这个就是从前我与你们同在的时候告诉你们听，所有摩西的律法、先知里面的书、诗篇上面记载的，凡是关于我的都必要应验，必要应验。比如我刚才我在一个圣经神学，我们就是说我们要将所有我们所传所讲的全部是要根据着圣经所教导的。就算耶稣基督亲自来到门徒面前显现的时候，耶稣就不只是单靠自己的话语说我就是那位复活你们的主耶稣，他都会去分圣经里面告诉门徒听，去分律法书、先知书里面、诗篇里面，告诉门徒听，这个就是一路以来这么久的，在这个旧约圣经、希伯来文圣经里面所讲的，所引示的就是我一个复活的主，给我们清清楚楚知道圣经的重要性，圣经所讲的真理。第二就是他给了一个宣教的使命我们。他说，于是他耶稣就开了他们的心窍，使他们能明白圣经，又对他们说，照经上所说，基督必受害，第三日从死里复活，并且人要奉他的名传悔改赦罪的道，从耶路撒冷直到万邦。这里耶稣很清晰地给了一个使命他们的门徒，直接给了我们，里面提及了三个很重要的动词，受苦、复活，还有要传奉他的名传这个悔改的道。这三样东西就是给了我们这个宣教的蓝图，我们要将我们要宣教要传这个福音，传什么东西呢？就要传这个耶稣是为我们的罪而受苦，但是因为他能够战胜死亡，他超越死亡，他能够复活，给到我们众人有信心和盼望去过我们剩下来的日子。因而我们要将这个福音，将这个复活主的大能要去讲传，将这个认罪赦罪的恩去传遍各地。第三就是耶稣没有因为给了一个使命门徒亦都就离开他，亦都知道自己将要去返回天父的身边，他跟门徒讲，他说我会应承你，还有我会将这个由天上由我父而来的圣灵赐给你，这个就会在圣灵降临里面实现出来。圣灵来到门徒的作用就是给他们，第一提住他们耶稣所讲过所教导的说话，第二就去引领他们保护他们，让他们虽然不能够见到听到望到摸到耶稣的临在，圣灵会现代做到耶稣在他们生命上面要做的帮助和祝福，叫我们能够仍然可以去讲传这个基督的福音。我们看到耶稣基督跟门徒讲完之后，门徒好像开了窍，这里说他明白了耶稣所讲的道理，
但是其实深层次想一想，就看到其实门徒没有个状况，没有跟之前可能一个钟头前当听耶稣讲这番说话之前是没有变到的。他们没有觉得自己是安全了，没有觉得自己能够是没有那么被罗马兵的威胁没那么大，没有觉得自己是已经将所有的担忧是全部原来是假的，他没有这么想到。反而听完耶稣这番说话之后，给了门徒一个很特别的改变。门徒开始将之前耶稣所讲的忧虑恐慌真是经历到一种喜乐，经历了一种由主而来的平安。因而门徒明白到主所叫他们的这个赐给他们的宣教的使命，他们要很勇敢的去讲传这个福音。弟兄姊妹，耶稣的说话说主赐你们平安，我们在这个疫情里面我们的平安在哪里？我们的疫情哪里能够找到我们的平安？我记得一年前这个时间，我们全世界在这里做什么？记不记得？全世界就在争着找这些面罩和消毒的，记不记得？全世界都缺乏的，要找的。今时今日你见到周街到到都有面罩，到到都有消毒的手液，我们的生命有没有多了平安？跟着半年后，我们个个都渴望说，哎，快点有疫苗，疫苗一出呢，我们很快就打回原形了。现在不止一只疫苗，我们的生命里面在一个疫情的当中，我们有没有提升到，有没有真的好像我们以为这样将这件事情180度的转翻？我们有没有因为多了口罩，多了消毒液，多了疫苗，而得到我们以为能够得到的平安？弟兄姊妹，我们要真的不要那么天真，我们要真的很明白到我们平安，我们的指望只能够是从耶稣基督而来，又或者我们的指望和平安只能够从复活的耶稣基督而来。因为主耶稣的复活给到我们大能，给到我们盼望，给我们知道耶稣战胜了死亡，知道我们不需要惧怕。而耶稣给我们的使命，就叫我们在这个世界这么黑暗、这么没有盼望、没有爱的世界里面，我们要为他作见证，讲传他的福音，将耶稣基督的爱、平安的信息、新造的世界带来给我们身边所有的人。我相信现在比一年前更加多的人是失望，更加多人缺乏爱，更加多的人是等着这个平安的信息、福音的信息、爱的信息。弟兄姊妹，我在这里呼吁大家，我们要不需要胆怯，我们要为上帝作好的见证，将他的福音、将他的祝福、将他的平安和爱带给我们身边所有的人。最后一个分享一个很小的故事，就是说当耶稣做完在地上要做的事，当他升回上去父神道的时候，途中有位天使就跟他说，主啊，你在地上要做的事做完了。他说是啊，完成了。那个天使问耶稣基督，他说那是不是全世界各地的人已经听过你的名字，认识你，知道你是谁？耶稣说未，还未。天使问他，那怎么样啊？你有什么想法啊？耶稣就说，我将这个使命摆了给我一个十一个门徒里面，还有一些少数跟从我的人。天使就问耶稣基督，他说，耶稣，你有没有 plan B 啊？即是当然，如果第二话不成行的话，有没有一个后备的计划去帮你？
弟兄姐妹，我们明白到耶稣基督是没有 plan B 的。耶稣基督将这个宣教的使命，这个他的福音的信息交代在你和我的手中间，让我们敬虔的去跟随上主，是将他这个平安、喜乐和爱的信息去继续讲传。阿们。但愿荣耀归于圣父、圣子、圣灵，后来亦如此，永无穷尽。阿们。